小羊团经历了不少冒险，其中喜羊羊和灰太狼还进行了时空冒险，来到了15年后的青青草原，并且这次的人物造型和背景都和以前不同。我们也看到了小羊们未来的模样。当初青青草原准备引进科技时，象星石突然从天而降，危机在此刻悄然而至。喜羊羊和灰太狼意外发现偷象星石的 T 博士，在和他追逐抢夺时，他们也误入了时空隧道，并且追着 T 博士来到了15年后的世界。虽然对他们来说，这只是昨天发生的事情，但对其他人来说，却是真真切切地经历了15年。在这期间，小羊们发生了巨大的蜕变，大家都各自完成了自己的梦想，就连暖羊羊都从一个大胖妞摇身变成了一个美少女，并且在青青草原还是一名拥有众多粉丝的歌星。只是很可惜，小灰灰却没有变成粉丝们心中的灰太狼二号。当初灰太狼突然消失，小灰灰一直在期待着父亲的归来，可期望却一次次落空。长期下来，小灰灰对父亲的思念也逐渐变成了埋怨，他不明白为什么父亲要不告而别，又为什么要扔下自己和妈妈。后来红太狼为了找到灰太狼，他也离开了狼堡，将小灰灰托付给了慢羊羊村长。在失去了父母的陪伴和关爱后，小灰灰的实力并没有变强，虽然成为了一名科学家，可他研究发明的却不是杀伤力强的武器，而是一些家居电器。事实上，粉丝们更想看到的还是小灰灰在15年后可以接班灰太狼。毕竟经过15年时间，小灰灰也算是长大成人，不该继续依赖父母，而是应该学会独立和站立能力。单立来说，在小灰灰失去灰太狼后，他应该是变得更坚强，更有担当。可从剧情来看，小灰灰却丝毫没有走出父亲的阴影，也没有灰太狼年轻时的冲劲。事实上，灰太狼小时候也是父母早早离开，他吃着百家饭，四处闯荡。即便是没有父母陪伴，灰太狼靠着自己的努力成功坐上了狼王的宝座。相比之下，小灰灰和灰太狼就差距非常大了。对于小灰灰的人设，很多人都以为会是接班灰太狼的位置，变得敢于冒险和训练，但小灰灰因为从小被父母宠在手心长大，所以他和灰太狼的差距也是注定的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说到这里，想看更多精彩视频，关注桃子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